歡迎收聽提神百香果靈修頻道，願神嘅話語成為你嘅導引。詩篇51篇10節，神啊，求你為我造清潔的心，使我裡面重新有正直的靈。神啊，求你為我造清潔的心，使我裡面重新有正直的靈。神啊，求你以慈愛施恩憐憫我，求你用寶血洗淨我，為我造清潔的心，是敬畏神的心，使我靠着你嘅恩典站立得穩。神啊，求你使我裡面重新有正直的靈，使我曉得你嘅慈愛，靈裡得自由。神啊，求你使我嘅生命從罪嘅捆綁中得釋放，重新與神建立親密順服嘅關係，得享救恩嘅喜樂。奉耶穌基督得勝名字禱告，阿門。